将军，袁崇焕来了。让他进来吧。见过将军。陛下让你去南区统领五万人马，为何不去？那边富饶且无战事，何必又跑回这辽东受苦？将军，你是知道我的，我这人安分不下来。再说了，这天下除了将军你，就属我对这辽东防线最为了解，你应过来帮忙。如此自然最好，不过本将军也得提醒你，在这位陛下手里干活，须得坦诚。这位也好相处，但也不好相处。有些人和事，该断的就要断了，要不然本将军也救不了你。这是自然，末将别的优点没有，主打的就是坦诚，必然不会辜负陛下的期望。希望你真听进去了。这是令牌，这你带3000人入驻喜风口，并收拢那边的卫所士兵，一个月内将人数扩充到5000人。至于你和陛下说的其他安排，你自己看着办。后勤那边我已经打过招呼。末将领命。陛下，此次科举的外围考试已经结束，各地试卷已经筛选完毕，还请陛下尽快钦点。那就3日后殿试，其余考生由你进行筛选，尽快冲入各部门，以最快速度将各部门所缺的人员补齐。是，臣领旨。好了，还有什么事要报的一并说上来，要是没事就散会吧。陛下，陕西已两月无雨，天空赤红，土地干裂，若再不落雨，恐今年颗粒无收。这是朕已知晓。国允后，你立刻从河南等地调拨粮食存入陕西大仓。另外，陕西今年赋税全免，由户部统一发放种粮。朕不希望饿死一个人，要是陕西出现大规模饥荒，朕要你的西瓜。臣领旨。不对劲，此事不对劲。就现在这个时间点，下方早已糜烂，朕在又是贪污的最好机会，肯定会有人将手插进来。陛下竟然没有让锦衣卫全程盯着，这显然不符合常理。难道陛下是在钓鱼吗？陛下，您所安排的水泥马路已经朝着大同和辽东而去，两条路臣共召集了民夫10万，每月工钱开销需30万两，再加上伙食以及其他费用，平均每人每天20文钱，差不多一个月便需花费40万左右。预计两条路将在8月份全部修建完毕。另外，根据臣实际考察，建议将铁路单独修建，后续这大道上人员流动必然很大，容易出现危险，只需要在各大城镇设立站点就可以了。单独修建吗？你容朕想想，明日给你答复。希望陛下能稍微快点，臣已经下令开始除草填平等准备工作，这事可拖不得。朕绝不拖着。另外，徐爱卿可得认真养着身体，千万别累着了。大半让太医院派两个太医去工部，务必照顾好徐爱卿还有他召来之人的身体。朕宫中的药材可随意取用，另外徐爱卿要缺什么尽管和朕说便是，只要是朕有的都给你，哪怕掏空朕的内堂也一定满足爱卿你的需求。他奶奶的，如此好的待遇当真是羡慕。我尼玛，老子找你要点钱就各种推脱，当真就区别对待呗。谢陛下。既已无事，那便退朝吧。大半，今日朕就在偏殿住下了，然后再准备点吃食，另外去看看徐光启负责的两种仪式。未来17年天灾不断，今年朕必须要将这两种推广到全天下。是，皇爷。太祖，如此雪言当真是天佑大明，相信那些商人应该知道该怎么选择。御剑，接下来就要准备做局了，你怕吗？我是朱家子弟，为国效力岂有推脱的道理？再说了，如此大事真能做成，我也必然能留名历史。真想好了吗？现在反悔咱还可以重新选人，一旦入局可就很难退出了。太祖，说来不怕你笑话，我这人一直都有个谋士的梦想，我最喜欢的便是三国时期的诸葛亮。明知汉室难复，依旧选择出山以身入局。虽然我没有诸葛亮那般才智，但也愿助太祖一臂之力。谋士以身入局，举旗上天半子，你已经有了顶级谋士的心气，此事必成。看来老朱家的后代除了某个混账玩意，这骨头都挺硬的。明日便开始启动计划吧，今日闲来无事陪咱去街上转转，以后你可就有的忙了。那我就陪太祖转转。说来也是，我都来京城许久，还没有好好领略这京都的繁华，今日正好多看些。御剑，你有什么问题想问咱的？太祖，我没什么想问的。当然了，要是太祖愿意可送我点提醒的话，我可是听说太祖您经常把陛下给对的哑口无言。现在的陛下虽然还有点多疑，但至少已经是明君之相了。心存怀疑虽然不是很好的体验，但至少不像深信不疑那般荒唐。既然这样，咱就送你两句话。我们所听见的一切都只是一个观点，不是事实。我们所看见的一切都只是一个视角，不是真相。怀疑能让你走得更远，坚持能让你走到最后。
记住就行，一个老头子的建议罢了。这话题太深沉，还是聊点其他的吧。听说青楼那边有新人，带咱去看看。这不太好吧，我要带您去那种地方，回头陛下非得骂我不可。没事，他又不敢骂我，就当是体察民情了。这青楼可是纳税大户，去看看情况合理合法。听说那新来的样貌冠绝一条街，虽然还很小，但其舞蹈乐器却非常出色，而且写得一手好诗。罢了，太祖要去就去吧，回头陛下问起来就说是太祖坚持的。人呢？大晚上的还不回宫，都干啥去了？不知道我一个人在偏殿很冷吗？皇爷，这是下面的人送上来的。嗯，他娘的，朱玉剑那厮竟然陪着太祖在逛街，还带着太祖去逛青楼，最后竟然还赏了500两给一个叫柳如是的弹琴丫头。好好好，这么玩是吧？老子在这辛苦披折子，你们倒好，出去听曲竟然不带我，过分了呀，当真是过分了。哎，老哥呀，老哥，你说你要小心点多好，结果现在好了，你躺地里啥事都不用管，苦了你这可爱的弟弟，不但要收拾这大明的烂摊子，还要被太祖念叨，现在更过分，出门都不带我了。特娘的不等了，摆驾去皇后呢，哪有他们潇洒让朕在这吹冷风的道理。次日，从后宫中舒坦回来的朱由检这才去偏殿见了太祖一面，先是把朱玉剑埋怨了一顿，然后才将徐光启的建议给说了出来。那就按他说的来吧，不过单独修可以，站点一定要设好，而且要尽量挨着驿站，这样后续就可以让驿站的人对铁路进行巡逻。是，太祖，那我这就通知徐光启更改方案。去吧，咱这边也要开始行动了，这几日你自己多关注点朝堂。太祖加油，那我就先去上朝了。各位，如今明蛮子事大，大家都需要为后面的日子多做考虑了。我皇太极是什么人，想必在座的各位都清楚。跟着我皇太极混，不光可以牵制林丹寒那个傻子，还能劫掠明大户补贴自身。相反，要是投了林丹寒，那混账干的事你们也都看见了。就在上个月，林丹寒率领50000铁骑劫掠了我后金珠部，回去的路上各位应该也被打劫了一顿吧。大家都是草原上的英雄，岂能和这种疯子共事，何不与本寒组成联盟，先灭了林丹寒，再干死那名蛮子。林丹寒确实该死，这混账一直想要灭了我等，既然他已经忘了黄金家族的荣誉，那就留他不得了。对对对对对对，确实留他不得，草原是诸位的草原，而不是他林丹寒的草原。这样既然大家愿意来，就肯定是对联盟有想法，那就让我家军师和你们聊聊未来。范先生，出来讲两句吧。各位，目前的局势大家心里都清楚，林丹寒那混账已经忘了黄金家族的荣誉，和明蛮子勾搭在了一起。以现在明蛮子对我等的仇视程度来看，若是真让明蛮子再恢复几年，怕是又要成化离庭了。不想等死，就只能主动出击，先灭掉林丹寒这个隐患，让草原和后金成为铁板的一块，唯有如此才能抗衡明蛮子的攻势。我已经和大寒商量好，只要大家愿意加盟，今年内毙灭林丹寒，10年内夺下明蛮子半壁江山。啊，对对对，灭了林丹寒，打进关内，听君一席话，当真是茅塞顿开，如此妙计简直是再世诸葛。能灭了林丹寒就阿弥陀佛了，还想弄死大明，能保住自己这一亩三分地就行了。至于打进关内，洗洗睡吧，梦里啥都有。既然大家都没意见，那择日不如撞日，今天就结盟，然后以最快速度出兵征讨林丹寒。皇太极的速度非常快，仅仅3日就完成了所谓的结盟，并将蒙八旗的组建给安排了下去。不出意外，这一波联盟起码为后金带来了近8万兵力，让后金原本有些颓废的战力瞬间就又拉回来了一大截。前几日本寒接到密信，明蛮子那边的朋友准备重开喜风口附近的走私路线，以护士为掩护，继续为我后金提供便利。本汉已经回信告诉他们，虽然现在后金并无多少财物，但等到将林丹寒弄死后，就能支付他们足够的金银。你派人去护士盯着点，那边的盟友拿到粮食后就第一时间运回来。此次本寒一定要灭了这林丹寒。
啊，谁胆子这么大，竟然还敢走私粮草出来？大汗，能信吗？上次八大晋商被抓，可是害我们亏了不少。怕什么？这次又不给钱，算是赊账。再说了，本韩在明蛮子那边的朋友可多得很，除了商人，很多世家也与我交好，他们的力量超乎你的想象。难道是有人打通军方渠道了？要真是如此，那可当真是好事一件。毕竟现在兵马有了，缺的就是这粮草，奴才这就去安排。